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陈淑萍小姐演唱的《缘之花》真好听。这首歌呢，作词作曲拢是陈石国仁先生。这是个 F 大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是60八，1分钟68拍哈。你有听到前奏啊无？前奏开始来，我唱2句给你听，来1、2、3、4，1、2。我问你对我的爱有偌多，如人的岁月不再回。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你将烧花年纪变成一句话。昭君过来唱国语头前是台语啦所以这首歌呢是台语跟国语双声带的歌曲啦你准备好了没？来，咱就来开始来，这首歌这是单独才讲过，这 F 大调嘛哆西拉嗦，我给他讲一个 key 了以免大家唱起来有一点爱那个这个压力来，速度68个拍开，哆嗦咪嗦哆西拉嗦啦嗦咪啦哆哆啦嗦咪嗦2、3、4，我问你对我的爱有偌多，如人的岁月不再回。2、3，再一次来。我问你对我的爱有偌多，如人的岁月不再回。再来一次，3、4，我问你对我的爱有偌多，如人的岁月不再回。2、3、4，啦嗦啦嗦啦哆嗦嗦嗦啦嗦咪，啦嗦哆啦啦啦哆瑞咪瑞哆哆，啦嗦啦嗦啦哆嗦嗦嗦啦嗦咪，啦嗦哆啦啦啦哆瑞咪瑞哆哆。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你将烧花年纪当作一句话。我的情如果可以，请在这里，我的情这里加个装饰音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对不起，孤叶2个都是半拍，再来一次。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再一摆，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各位亲爱的同学，我建议大家呢，我们在练唱的当中呢，如果不小心会唱错的那个我可能是我年纪大了，我每次唱错的那一句，如果不小心唱错，糟糕啦，后面就好几次都会唱错，所以我只好把这一句重复的唱到不再错了，然后我就继续往下所以很抱歉，跟着我啦这一句我们再来一次来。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继续，你将烧花年纪当作一句话，一句话一句话这里有3个音你将烧花年纪，你将烧花年纪，你将只有半拍这个呢，这个也半拍，它也半拍了你将烧花年纪当作一句话，这一个小节呢1拍、2拍、3拍，这3拍你看完全不一样。它呢半拍，然后再半拍它呢1/4、1/3它呢1/4、1/4我们从这里来，
你将小花连枝当作一句话，搁一摆。你将小花连枝当作一句话。好，我们继续要国语哦，来。哆来咪咪来咪，哆来咪来哆啦啦哆，哆来咪咪来咪，哆来咪来来哆哆啦啦哆啦啦哆，搁一摆，哆来咪咪来咪，哆来咪来哆啦啦哆，昭君落雁的美，独自守在这一夜。再一次。昭君落雁的美，独自守在这一夜。咪嗦啦啦啦哆啦啦啦咪瑞二三，咪嗦啦啦啦哆啦啦啦咪瑞二三。这谁后面要收尾音是一，请一定要收哈。来，三。雨夜中我思念又为谁？雨夜中我思念又为谁？哆来咪咪咪咪嗦咪咪，哆来咪，对不起，半拍。哆来咪咪咪咪嗦咪咪，哆来咪咪咪咪嗦咪咪。青春为你渐渐褪，青春为你渐渐褪，青春为你渐渐褪。瑞哆瑞咪瑞哆啦，瑞哆瑞咪瑞哆啦，手中胭脂那冰雪，有装饰音。手中胭脂那冰雪，手中胭脂那冰雪。刚刚我唱这里的时候有唱错，对不对啊？我唱了青春，不对，这个青春啊，这个半拍这里呢，这里就是要快的了哈。手中这里要半拍而已了哈，前面要一下好，来，我们从这里的。青春为你渐渐褪，手中胭脂那冰雪，搁一摆。青春为你渐渐褪，手中胭脂那冰雪。咪嗦啦哆哆哆瑞哆哆，咪嗦啦哆哆哆瑞哆哆。这个咪嗦一样半拍，跟青春一样哈。因为爱你我美丽，有没有发现我的滑鼠啊，在这里打拍子？有哦，所以你也可以跟着打拍子哈。来，一起来。因为爱你我美丽，因为爱你我美丽。那这个，然后这个拉手这个拉手拉手就跟这个秋中一样啊，只有半拍啊。拉手拉咪咪瑞瑞咪。拉嗦拉咪咪瑞瑞咪，拉嗦拉咪咪瑞瑞咪，咪瑞瑞咪瑞要顿一下。我受罪，我受罪。如果你怕你会抢拍你就哇这里要加个就对了哈那就不会抢拍了哈。来，因为爱。因为想你我想罪，因为想你我想罪。来，从这里的。因为爱你我美丽，因为想你我想罪。啦哆啦哆瑞咪瑞咪瑞哆瑞二三，啦哆啦哆瑞瑞咪咪瑞咪瑞哆瑞。啦哆啦哆瑞咪咪咪瑞哆瑞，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水伊一暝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哆哆瑞哆哆。哆哆瑞哆哆哆哆哆瑞哆哆哆哆瑞哆哆哆哆瑞哆哆
2、3，缘机会，缘机会，哆来哆，缘机会，缘机会。我们唱到这里，看到一个高帽子一，然后看到一个反复记号，然后呢，然后就要从头啦，我们唱这里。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缘机会，反复。我问你对我的爱有偌多，如人的岁月不再回。2、3、4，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你将烧花年纪当作一句话。昭君落雁的美，独自守在这一夜，雨夜中我思念又为谁而散？青春为你渐渐褪，手中胭脂若冰雪，因为爱你我美丽，因为想你我受罪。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缘机会。第2次我们要唱这里了，缘机会。3、4， 1、2、3，昭君落雁的美，独自守在这一夜，雨夜中我思念又为谁？青春为你渐渐褪，手中胭脂若冰雪，因为爱你我美丽，因为想你我受罪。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来，第2次，请恢复唱高帽子一，缘机会。3、4，停。这样就唱完了。所以这首歌整个的取向是怎么样？同学搞清楚了吗？从头唱到缘机会。2、3、4，来等间奏。间奏完了以后，我们要反复，对不对？反复。我问你对我的爱有偌多，如人的岁月不再回。我的情变成孤叶随风飞满地，你将烧花年纪当作一句话。昭君落雁的美，独自守在这一夜，雨夜中我思念又为谁？青春为你渐渐褪，手中胭脂若冰雪，因为爱你我美丽，因为想你我受罪。望月三更孤单水一暝，缘机会。1、2、3，昭君落雁。对不起，口水呛到。来，昭君，然后呢？找不到，真的吗？怎么会找不到呢？昭君就要接这里啦，昭君从这里又从头这个就是第2次胭脂灰之后，我们要接这个昭君，然后呢连在这里又继续唱就对了。好，这首歌一直唱到第3次的时候，我们要唱胭脂灰，这样就结束了。拜拜。